苹果耳机我是一刻也不想戴了，何出此言呢？哎，一戴久了耳朵就疼。我倒是听说飞利浦新出了一款挂耳式耳机3708，100元价位就能直逼1000元级的耳机。你不懂也别乱说啊！飞利浦是做剃须刀的，难道做剃须刀就不能做耳机了吗？你耳机戴久了疼，无非是戴久了传统入耳式耳机。这款是挂耳式的，采用了柔软亲肤的抗菌硅胶，戴着很轻很舒服，感觉就跟没戴一样，完全没有压迫感，真正做到了可以长时间久戴。钱都花在用料上了，音质能好吗？飞利浦怎么说也是100年老品牌，在产品的技术上也是一流的，先进的杜比音效和声容混音技术，还有动态音频能量分配算法，使得声音非常纯净，音质更加自然。哦，对了，你是不是想问降噪啊？耳机内自带的算法，在通话时可以主动帮你隔绝掉外部的环境噪音。哟，现在都学会抢答了，不早点把这些告诉你，怕是你又得叽叽喳喳个不停吧？快去把耳机换了吧，老大。